打方向，前后全响，也不知道是哪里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程同学。最近天气是越来越冷了，昨天山里都下雪了，今天的温度也是特别低。看一下这会儿的气温啊，刚刚6度，而且都已经中午了。对了，你们有没有发现，就是这个五菱之光 EV 在天气冷了以后，现在异响变得特别多。现在有不少车友都被这个车的异响所困扰，有后轴异响的，刹车异响的，中控台也有异响，我也不知道哪里响，甚至这个 B 柱有的人都有异响，这点我都理解不了了。反正是每个人响的地方都不一样。我这个车是一开始这个刹车就有异响，就是踩下去以后会有那种咯噔咯噔的声音，如果是下雨天或者过个水坑，还会有那种沙沙的声音，刹车的时候可能是后轮是鼓刹，然后进水器了。听一下踩刹车的异响啊，就这种。但是现在这个车又出现新的异响了，让你们听一下。就一打方向，前后全响，也不知道是哪里响，而且声音特别大。具体是哪里响现在还不能确定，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，天越冷这个车的异响会越多，因为车辆用的这些衬套啊、胶垫啊，这些缓冲件基本全部都是橡胶制成的。天热的时候倒还好，因为它是软的嘛，不会硬接触，但是天一冷就不行了，橡胶变得特别硬，然后再跟金属一摩擦，就会出现那种咯噔咯噔或者是吱呀的响。为什么别的车冬天没有这个问题呢？只能说这个车的橡胶件用的比较差，再加上车内基本上没什么覆盖件，隔音也一般，所以说就是这些异响就很清晰的就传递到车内了。想要解决这个问题其实也不难，等天气暖和了自然就好了。要么你就把全车的橡胶件全换了，顺便再做隔音。还有就是橡胶件的使用寿命跟这个行驶里程它也是有关系的。如果你开的越多，它的老化开裂的概率越大，也就容易出现异响。有的人就是开5000公里的时候没有任何问题，但是到10000公里它开始出现异响了。如果你要是以一个3-4万块钱面包车的标准来看这辆车，响就响了无所谓，毕竟面包车哪有不响的。但是如果你要是以一个5-6万块钱小轿车的标准来衡量，那这个异响就是不可接受的。毕竟谁也不愿意花钱买一个哪都是异响的车。天冷了，该换防冻玻璃水了。这个玻璃水就可以跟水是1比1对的。我接的是自来水，不是矿泉水啊。看一下刮的效果怎么样，玻璃上现在一层灰。可以啊，还挺干净的。你的五菱之光 EV 出现异响了吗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讨论留言啊。